wait。他就拍我，爸爸，他就拍，茶叶，好。我问你一下子哈，你几岁了？我6岁。他这个挤眉弄眼有多长时间了？挤眉弄眼从应该是有持续时间大半大概月30个月，但是30个月现在没有，但之前30个月都有。30个月，这1个星期开始就出现咳嗽的症状了。他以前不咳嗽，但现在这个咳嗽，这个挤眉弄眼没了。OK， 这整完以后就不咳嗽了，好不好？对。